好，另外有一个同学他问的是3059的华金科哈，他问我怎么看哈。基本上当然哈，在这里很多包括光学的感测晶片也好，或是光学的镜头等等哈，那话题很多，但是大家还是要回过头去看哈。第一个，这些公司那基本上它有没有在营收上面明显的做挹注不然的话，大家只看市场上传出来的消息，那基本上其实很多个股的话未必我们讨得到便宜哈。那就华金科的技术上来讲的话，其实它目前并不是处在一个有利的位置哈，除非就是它接下来如果说稍微回到季线那附近打底之后，它才有机会再做一个整理反攻。可是其实我不建议操作这一档当然你如果手中有的就是照我刚刚讲的整个如果说它接下来碰到季线打底跟6月初形成一个双脚的话，它就有机会做反弹但是如果你空手的话，我不建议这一档为什么？因为它的股性其实不活泼。我们在市场上操作我认为目前大家在操作上面，你就是要了解资金在做轮动然后了解了资金做轮动之后呢，我们不是听到好消息然后呢去追高，而是呢你要判断说是不是这些好股票跌到一定程度准备反弹了当它准备要反弹的时候，我们做进场的话，其实你是最容易获得成功的。那所以我才会在辉哥实战教室里面有特别最近整个在下跌跌势我们要怎么样去判断手中的股票，怎么样做切入，甚至呢跌的股票，那基本上它回档的股票，那强势股的话，它有机会回到哪里去做打底，那我们要怎么样做切入？其实我在辉哥实战教室最近有推出好几集，就是专门针对这个，大家都可以多多参考。